个手指头把你布了一边去，听见没？你信不信我一巴掌把你拍地底下？你信不？你碰我一下试试来。你怼我一下试试。你碰一下试试来。你怼我一下试试。你等我歇一会儿。我也歇一会儿。哎你是谁？我是小企鹅。啊？你是南极的企鹅弟弟？你是谁？我是北极熊，你北哥哥呀？北极熊哥哥，企鹅弟弟，北哥哥。哎呀，没想到搁这儿跟你俩见面了，兄弟，你咋照这样的？这不都是让人霍霍的吗？北极熊哥哥，你咋也照这样了呢？哎呀，我这不也是让人给霍霍的吗？哎呀，这咋霍霍枪毛了呢？我们一家老小和睦团圆，我们一起捕鱼，我们一起玩耍。没成想地球变暖，在我们北极连个整块的冰都看不见了。原先我有一身又光又亮的皮毛，赶紧跳。兄弟，我在北极实在是生存不了了，我就打算下南洋，上南极去普奔我企鹅弟弟呢。没成想搁这儿见到你了。哥哥，我那还不赶你这儿呢。啊，我在南极呀，无忧无虑的生活，天天游泳，天天吃鱼，全球变暖了，冰咱就不说了，那海呀像温泉似的，我实在待不了了，我决定闯关东，我还要找你兄弟呀、啊，这一看呢，南边也去不了，这北边咱也去不了了。哥哥，你道道多，想个招吧。以后你就跟着哥哥我，我领你去普奔我的亲戚去，行不？好，去森林，走吧，走。哎呀，哥哥，你倒早说呀。哥哥，啊，这森林也太大了，上哪儿找去？你不行，给他打个电话吧。拉倒吧，这里边根本就没有信号。哥哥，这也太大了。哎呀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跑，我错了，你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，我错了。啊，你不是人呐。老哥，跟你长得有点连像。啊，你是狗，你是狗熊妹妹吧？你是？我是北极熊，你北哥哥，我是北极熊啊。我是小企鹅。熊妹，北哥，熊妹妹，北哥，哎呀，靠边，熊妹妹呀、啊，哥哥，还有我，跟谁这见面？介绍我，熊妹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小兄弟小企鹅。哎呀，熊姐姐，握握手吧。哥哥，你这妹妹。味儿也太大了，有点礼貌。北哥，你看我找我，妈呀，手呢？让人给剁去了，做红烧熊掌吃了。哎，别提了。原来呀，
在森林里生活啊，我自由自在。有一天呢，被人发现了，砰，给我一枪，把我打迷糊了。我醒了，这一看呢，一个笼子挨着一个笼子，都插着管儿啊。喂食啊？喂啥食啊？都在那抽胆汁儿啊。那抽的我疼啊，你那熊妹夫啊，忍不住疼痛咬舌自尽了，太惨了，就剩下我自己了。现在你们这是干啥去啊？熊妹，我在家那边也是生存不了了，我带我企鹅弟弟就想投奔你去呢。是，你可拉倒吧，我自身都难保呢，我赶紧跑路了。熊妹呀，你要保重。熊姐姐，再见。啊，再见，再见就要房间吧。完了，森林去不了了。那我也没办法啊，兄弟，你有没有什么办法啊？我有办法。嗯。不行，咱俩就下海吧。拉倒吧，命都保不住还做什么生意呀？不是做生意，我领你上海里边去躲一躲。你海里有关系啊？那当然了，海里边我有个大鲨鱼哥哥，独霸一方啊，手下有一批小弟，肯定能罩得住咱俩。那还等啥呀，赶紧走呗。走，快走上海洋。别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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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动。哎哎，怎么事啊？这左躲右躲，这又追尾了。不是，你们告诉我不动不动，你是不是搁那瞄准呢你呀？ 是啊，我们俩这么大玩意儿你看不着啊？能看不见吗？我这不是对不准吗？哎呀，这不是鲨鱼哥哥吗？企鹅弟弟。哎，是我是我，我给你介绍介绍，这是北极熊哥哥。啊，沙哥你好。哎呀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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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说我家亲戚味儿大，你这朋友味儿更大呀，这丫的啊。给个面，给个面，握握手。兄弟别挑我，我实在是对不准呐。咋的了呢这是啊？这不让人给霍霍你吗？你是不知道，你鲨鱼哥哥，想当初我老鲨遨游四大海洋，早晨北冰洋出发到印度洋吃早餐，下午到大西洋与我的情人来把浪漫的约会，晚上回到太平洋睡觉。那时的生活是多么的自在，多么的快乐。现在呢？你瞎呀，狗偏这跑啥样了，看不着吗？不是撞礁石就是碰船帮的，这前两天好像没怼核潜艇呢，他们以为我是鱼雷呢。
那怎么能跑偏呢？旗没了。旗呢？让人拿走了。拿哪去了？你上饭店看看，他们橱窗里摆的碗里吃的不都是我们的鱼翅吗？吃我们翅还不算，还扒我皮。皮有什么用啊？做泳衣。世界游泳冠军他不穿我的皮，他能有50秒58吗？我才有50秒59啊。太惨了。是啊。两个兄弟，你俩到这干啥来了？可可，我们那也待不了了，去上投奔你呢吗？这不是投奔你来了。兄弟，不瞒你说，我在海里也混不下去了，自找出路吧。啊，沙哥保重。沙哥再见。再见，饭店见吧。哎，躲啊！拉倒吧，海洋也去不了，回陆地吧。没那两下子就别给我吹牛。我也没心能这样。你没心那样，你说又什么？又霸主又一霸的，霸主霸的，你整那些能那个事儿，有什么用啊？你完了完了，跟我吵吵啥？你不说身体也行吗？去了到那不也没好使吗？你还不好使？当时我领你来这块，是不是我到这你？我到这拦着话，你到这还不行？行不行的话，你妈的跟我俩吵吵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吵吵吵啥呀？你还能还打我呀？打我的话，你还要怎么地呀？怎么的？啥样？你还我啥呀？你还要干什么？你还要过两天呢？你还我吵吵什么玩意儿？后边的你怎么的？我就发现啊，你住手！别吵吵，小点声行不？这要把人招来了，咱们不就全完了吗？啊！你是虎哥？虎哥，喵。我要吃鱼，喵！胡哥，你看看我，胡哥，我是北极熊啊！胡哥，我能不认识你吗？我都打扮成这样了，咋还把我认出来了呢？那你咋装这样呢？这不都是人给霍霍的吗？不，你是森林之王，你怎能怕人呢？能不能不提？我就有这个称号，还有我头上的王字，可把我害惨了。我为了躲避人类追杀，我想把这王字洗掉，那洗不掉啊！你看我这不都粘上了吗？喵吗？二位兄弟，我告诉你们两个啊，一个生存之道啊。如果真要是遇到霍霍你的人，别跑啊，趴下，趴平乎的啊，别动，要啥给他拿去。你跑没有用，你要我这虎皮当地毯，我就上那往那一趴，就小狗在我身上尿尿，我都不想了。可真是虎落平阳被犬欺呀，落魄的凤凰不如鸡呀，有条命就行了，还要我这虎骨泡酒呢？没问题，我给你泡好，泡好你要啥时候喝我给你送去，保证原汁原味，还不兑水。太惨了。二位兄弟，虎哥，不跟你俩多唠了，我呀得跑路了。不，虎哥保重。虎哥再见。再见就得酒缸见了。喵，我要吃鱼。走。喵。大哥，
不行，咱俩也跑吧，这嘎太不安全了，我眼皮啪啪跳啊，是不是要出事儿啊？兄弟，别害怕，别害怕。俗话说得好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，走一步算一步。喂，老公。哎，是不是有人呢？哎，兄弟，趴下，趴下！你干啥呢？五哥说了，见人就趴下，趴下！啊，对，趴！你看我平乎不？平乎！你看我平乎不？平乎！啊！穿上了，啊，很美丽。我还配了一个貂皮的围脖，漂亮着呢。还有一个鳄鱼皮的包包。哎，对，我还给你买一个水獭的帽子，你戴上肯定得老帅了。哎，老公，你猜我看见什么了？我看见一只小企鹅，还有一个北极熊。哎呀，好了，先撂吧。啊，一会儿回去再跟你聊啊、哦！好嘞，哎，拜拜，哎。还有我，这玩偶做的，哈哈，像真的一样。哎呦，小企鹅太可爱了，哈哈哈哎，哎呦，太好玩了，太好玩了。还有我，这大熊。哎呀，这鼻子像真的一样，这好玩。哦，哎，这谁卖的呀？有人吗？哎呦，这皮毛，哎呦，太柔软了，太好玩了。俗话说，是能忍，孰不能忍？孰能忍？我企鹅都不能忍。大哥，我们不能再沉默了。是，不在沉默中爆发，就是在沉默中灭亡。你们怎么还会说话呢？这不都是让你们给霍霍的吗？我霍霍你们什么了呀？你还霍霍我们什么了？你看看你穿的戴的，哎，真有意思！我穿的戴的怎么样？真有意思！我有钱，我愿意买，穿着好看、漂亮、美丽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什么叫关我们什么事儿？是谁让我们丢掉了性命？是时尚，是炫耀，是你们手中的金钱和猎人手中的屠刀，为了满足你们的私欲。拥有我们美丽的皮毛，做成你们华丽的外衣。你们已经有那么多件衣服，你们想没想过，我们只有一件。你用我们的器官做成了保健品，你们想没想过，我们也知道疼。为了满足你们的私欲，我们无家可归，我们无路可逃。你们在享受，我们在流血。你们在欢笑，我们在哭泣。看到我们的眼神了吗？听到我们痛苦的呻吟了吗？快停止你们无止境的贪欲吧！我们也想跟你们生活在一个地球上，在这同一片蓝天下。我们没有更多的奢望，就希望有一点自己生存的空间。
哪怕是